车、滑板车、轮滑鞋，看神狗来袭，玩转各种交通工具。成功！哇！哇，好帅！对，可以。好难啊！爱要大声说出来，六分钟自制给妈妈的菜，暖心暖胃，感动满满。妈妈吃完我的这道菜，一定年轻十岁。希望妈妈吃完一道菜之后，身体健康，是能够越活呢越开心。起到这个，哇！我们一定要火烧火香的秘密武器哈！求你了，快告诉我们吧，什么秘密？是不是超想学会怎么做？没有。在投票的时候投给我，然后我就告诉你们怎么做。流口水了，赞的。更多精彩，更多奇思妙想，敬请锁定本期《嵊州好好学习吧》。嵊州好好学习吧。欢迎收看湖南卫视《嵊州好好学习吧》，有请主持人吴晓。胡晓，欢迎大家每周一晚上的20:10锁定东南卫视收看由嵊州巡游独家冠名播出的好好学习吧。时间马上来欢迎我们今天的两位队长，首先欢迎的就是演员王一佳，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一佳，今天非常开心啊，来到这里边能好好的学习，跟这么漂亮的主持人还有后面的这些。哎呀，真会讲话。而且我觉得今天的两位队长大家站在一起，你们觉得很配，很像拍偶像剧的男女主角吗？好，我可以站上去看一下。来，一二三，走个秀吧，来，一二三。别闹。好，欢迎一下一家。下来时间欢迎的就是我们的演员陈烨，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陈烨，非常开心今天来到东南卫视，跟大家来体验一次不同一般的节目。对，我们这个叫生活服务类的节目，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可以学到很多的知识，可以吃到很多的美味，而且呢也可以看到很多人的精神值得学习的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都能够学习起来，健康起来，美丽起来。来，请坐。从今天我们的着装大能看得出来哈，两位嘉宾白色系，我主持人白色系，代表什么？夏天来啊，夏天来我们叫清爽，但夏天来有个烦恼，那个蚊子啊，叮，它就老叮你，叮完之后你就会很痒。有的时候我们就想说，哎，我突然间被蚊子叮了，但身边没有那些除蚊的药，该怎么办？教给大家一个生活小妙招，有的时候我们身边不是有吃西瓜吗？有。你把那个，哎呦，爱心的小马哥，你把那个西瓜那个肉吃完之后，来转个身，它不是有那个绿绿的那种，算是白色的那个肉，还有那种底层的皮。这个时候你就在你那被叮咬的地方涂抹，你就一天呢三次，每次你就擦20下左右。西瓜当中呢含有这个维生素 ABC， 所以它有很强的这个消炎还有止痒的一种作用。所以说我觉得生活当中很多的食物其实它也是药物，只要你巧妙的使用的话就可以帮助到你。但是如果那种特别小的宝宝，刚出生的宝宝，我还是建议去医院看一看，因为他的皮肤实在太娇嫩了，可能这种方法有的时候不太适用他，好不好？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了。好的，接下来时间马上开始我们今天的嵊州好好学习吧。首先请到的第一位，我要问一下大家，在一些科幻电影当中都有一些英雄式的人物，比如说什么科幻电影，就蜘蛛侠、对，超人、蝙蝠侠、金刚狼，还有什么绿巨人。今天在现场来了一位超人，他非常非常厉害，因为他就是我们的神狗超人。我是蝙蝠侠，神狗超人，大家都说你有超常的能力，那么的崇拜，可我不服。我研制了这么多战斗武器，要是你能轻松的驾驭它，那我就拥护你；要是不能，我可要。滑板车你能行吗？这个没问题。能不能行？
没问题，来戴上眼镜。哇，好帅！来上车，是啊，我看看你能不能，只要你能骑到前面。翻过来，厉害！加油，加油！我的旱冰鞋，你能溜吗？专业呀！来这个，这好难啊！但我不相信它能摩擦起来。成功呀！走，出发！成功呀！介绍哈，来，首先这边，我叫段亚波，来自云南曲靖，我是一名退休工人。啊，退休工人。退休工人。哦，这个狗狗和你是什么关系？这个狗狗我从小就开始养，现在已经五年了。旁边还有一位刚刚和他一直在对抗的这位，请问一下，这位贵姓？哎，我叫吴天华，来自云南曲靖，我是狗狗的好朋友，也是段大爷的好朋友。咱们先介绍一下多多，今天我们看到他的表演好像是杂技团的狗狗才能完成的，但他其实就是一只普通狗狗，是吗？刚才多多就是一只普通的狗狗啊。那咱怎么发现多多有这个才能呢？就其实刚刚那些在训练过程当中应该也不易吧。多多就是这样，来的时候只有茶杯大，就一天和他这一起玩，玩一样会一样，玩一样会一样，就感觉他接受能力很强的哦，而且多多很聪明。他除了刚刚的这些会的技巧之外，还有其他的吗？还有，是玩健身球。健身球就是我们平时做瑜伽的那个圆形的瑜伽球吗？健身球是。他会玩。是他会玩，他的平衡能力可好了。啊，真的。真的。那带领我们大家一起和狗狗互动一下，好不好？哎，好的。来，两位喜欢狗狗吧？我们一起来互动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好。好啊，可以啊。好。哎，我们想看一看多多怎么和那个大的球互动。上。上，人有点多，他可能有点怕，有点怕。棒棒的。哇，真棒！棒的，这边，来，这是健身。找谁？找谁？多多最喜欢谁？快来找谁？快，最喜欢谁？快！你最喜欢一个怕狗的人，你是在向我奔着主持人就去了，涌过来了。好嘞，好啦。我们自己在家的时候也想学一下，就像这种瑜伽的方式啊，可不可以教教我们呀？比如说玩这个健身球的时候，要牵把狗。抱上去，你给它固定好。嗯。它是适应正站在上面，你看你就慢慢的一边和它说话一边滚动它，一边滚动它、哦。那狗狗如果站不稳会掉下来呢？你这是你扶着，慢一点，慢慢的，
他就和你互动了。当他学会了以后，你把手一放了，他就哇，他就站在了。小心，小心。我觉得多多今天在现场除了带来很好的才艺之外，但是对于我们段大爷和吴先生来说，他其实是一个伴儿哈。咱们现在在退休，在家里没什么事儿干的话，他就像是一个小孩子一样，可以和他一起来玩乐，带来很多的快乐哈。是的，是的。谢谢你们也把这种快乐带到我们的现场，好不好？让我们感受到他的可爱。再次感谢两位先生，谢谢，还有我们可爱的多多，再见了。送走我们可爱的多多之后呢，接下来的时间我们要吃美食了。不过今天这道美食呢，我觉得说起来会有点惭愧，因为叫做做给妈妈的菜。其实我觉得我们平时工作很忙，好像都是吃妈妈做的菜，很少去做给菜给妈妈吃。我问一下两位嘉宾，有没有做过菜给妈妈吃？其实啊，我想在这儿说一下，就是因为我妈妈一直是个女强人，然后呢就是他平常啊特别忙特别忙，因为为了奋斗给我更好的生活。你在家的时候多多能学几道菜给您做的吃，然后在这儿我也说一声妈妈我爱你。哎呦，心都化了，这嘴太甜了。但真的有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应该下厨做给父母亲去吃一吃。陈烨呢，十几岁离开家来到了北京，开始寻找自己的梦想以后，基本上很少会回家，一年可能就回家一次两次春节的时候。那么随着毕业以后啊，工作越来越忙，确实很少能见到父母，在这方面我是心里边是一直很有愧疚的。我也希望今天能通过这个节目啊，我能学一道菜，等到我真正的把这道菜做得很好吃的时候，就做给我妈妈去吃，让她也感受一下作为儿子对她的一份孝心吧。这说完之后大家是不是要抱头哭一下？就今天这个环节本来是要吃很开心的，突然间非常煽情。但确实是，我觉得今天所有看节目的朋友都应该学起来，有的时候想起来可以做给自己的爸爸或妈妈做一道美食给他们吃，我觉得这是最好的礼物，是不是？所以接下来我们今天请到的两位大厨呢，就教我们做给妈妈的菜到底有多好吃有多温暖呢？赶快有请两位，有请。今天两位大厨都是我们的老朋友刘瑞和蓝冰莹，两位今天要做给妈妈的菜，我觉得这个和其他的相比的话，可能要好好的动一动脑筋了。而且我今天做的这道呢，是我妈妈最爱吃的一道菜，叫什么？它叫美盐河蚌炖豆腐。美盐河蚌炖豆腐，因为老年人有的时候那个就是他们牙口不好，吃豆腐特别好。但是我妈妈很年轻，就是因为她老吃这道菜，就是河蚌的功效。河蚌呢，美容养颜滋阴，所以我今天说，妈妈吃完我的这道菜，一定年轻十岁。来宾，我觉得年轻十岁吧，并不是我们最主要的这个目的哈，我们是希望妈妈吃完一道菜之后，身体健康，是能够越活呢越开心，越活越年轻。而且这有这么一道菜呢，妈妈也不需要礼物了，就是吃我这道这个果香话梅鸭就完全都足够了。一个吃完了年轻十岁，对，比自己还年轻，一个吃完了就健康，对。所以这样的菜我们必须要学起来吃起来，接下来时间赶快来看看。我期待着我赶快变成孩童，所以这道菜吃了会年轻十岁。没错。好，六分钟献给妈妈的菜，准备好了没有，刘瑞？准备好了。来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好的，既然是今天我们要有六分钟的时间，那么我们一定要先处理豆腐。我们这儿已经把水烧开了，稍等一会儿，在另外一个锅里边，我们要把锅点燃，然后这边做汤，这边先去焯豆腐，然后我们来处理河蚌，是这样的一个顺序。我这儿准备了培根，还有一些肥的五花肉。那么我们要在锅热了之后，我们来倒一点剩粥，食用油。对，这个呢，我们先要焯一下豆腐，等一会儿我们在炖煮的时候就不容易碎了。五花肉放进来，煸一下香。哦，这个增加它的那个香度。对，没错。当我们把这个姜拍一下，因为是汤菜，所以我们直接把一块姜扔进来就可以了。哦，对，下边呢，我们这儿有培根，我们把培根也放下来，这样的话能在汤里边加入一种烟熏的味道。哦，对，在处理河蚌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准备一块毛巾。首先要先把毛巾铺在我们的台面上，这块毛巾不用太干净，因为本身河蚌就会把它弄得很脏。
我们在开河蚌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找到河蚌的一个突破口，小心手哦。对，然后我们把刀插进去，我们把刀插进去，然后哎，使劲的一切，我们刀切开之后，其实我们一掰，这个河蚌就开了。哇，好大一只！好大一只！然后河蚌里边，我们一定要看清楚，河蚌里边有的东西是不能吃的，有一些沙和脏东西。对对对，我们一定只吃河蚌中间的这一块肉，还有河蚌的这个裙边，也就是我现在哎取下来的这一块。这个时候您已经看到，我们一定要把五花肉完全的煸焦。好香啊，我这闻着。对，然后我们这儿有以前做好的开水，我们直接把它倒到锅里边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出现一种浓稠的汤汁，这个汤汁等一会儿就会非常非常的好吃。然后一定要大火，大火我们去烧它。我们把河蚌一定要把它处理干净，也就是这些黑色的部分我们都要把它切掉。嗯，那么我们要把河蚌切块，直接在上面切块，下面就要去处理一下河蚌，准备一个大碗，我们把它放到大碗里边来。下面其实这块是一个妙招了，意思也就是说我们要用，你看，大量的最家常的调料，变身河蚌，去腥伐蚌，流利的蚌肉炖豆腐，鲜美到令全场尖叫，且看兵营如何接招。更多精彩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其实这块是一个妙招了，意思也就是说我们要用，你看，大量的盐，一定是大量的盐，这么多盐，这么多的盐，咸吗？是花椒，不会咸，还有一些五香粉，五香粉，同样一点白醋，白醋，对，都是去腥的，都是去腥的东西。然后我们要加一点点的水，然后对这个河蚌进行揉搓。这样的话，河蚌里边它本身的那种腥味就会被我们完全的揉搓掉。哦，对。然后呢，我们来浇大量的水，因为刚才的盐会很咸嘛，我们是为了去腥。对，所以呢，现在我们要把它完全的避出来。我们首先要先把我们的花椒避出来，然后我们放在一个漏勺上边，我们继续的去用清水去做冲洗。对，把咸味给冲淡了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冲洗冲洗冲洗，一直冲洗干净。好，下边我们把豆腐捞出来，你看它非常非常的筋道。那么下边河蚌，来，我们在这个滚水里边只需要轻轻的焯煮，也就是说我们轻轻的汆烫一下。嗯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去除掉这个河蚌本身又一半的这个腥味儿。我们要把平底锅烧热。嗯，这个时候呢，是我们最后一次去处理这个河蚌，把它的腥味再次的逼出来。哇，需要用到的是去腥味都有三个步骤。对，我们需要用到的是这个。这是什么？白兰地。白兰地，对，澳门大厦白兰地。对，因为海鲜的味道会相当相当的重，那么我们一定要用高酒精度的东西。今天大家可以看到我一会儿的试验。对，我们先把河蚌来放到里边进行一个小小的煸炒。嗯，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把里边的这个渣子把它打掉，同样还要补一点点的水进来。哦，这些肉都不要的。对，这些肉都是我们的料渣，我们都不要它。哇，好好好，对，因为今天我们吃到的是清汤。那么我们把豆腐来放进来，白兰地我们再下来，同样我们还要起到这种，我们一定要用火烧，那么把它所有的腥味完完全全的烧出去。这个时候大家再闻，完全的没有腥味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最后来，我们再怎么已经到时间了吗？来，最后我们把这个河蚌再过滤出来。来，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倒计时一下。妈妈，就是六分钟给你，还没有做好。我今天已经努力了，希望妈妈能够原谅我。好，30秒的时间到，我们关火。哎，最后的时候我们再放盐。哦。哎，轻轻的搅拌一下，直接装到我们的盛品盘里边来。最后我们把汤倒进来。哦。在最后的时候，我们把葱花撒在上边。对，我们的美盐河蚌炖豆腐就完成了，谢谢。哇，谢谢。我需要年轻十岁，待会儿我如果变太小了，你千万不要怪我，因为它不是会养颜吗？哦，这个口感好妙。有没有很鲜，然后有肉味在里边？有，它有一种很奇妙的一种味道在里面。培根。培根的那种烟熏的味道，就是它能整体把这道菜的这个味道给提起来。可以分享给大家试试看。我觉得这道菜的精华应该在于这个汤。对啊，是吗？那叶哥，你可以直接抱着喝。怎么样，一家？
我觉得挺好吃的，这个是我吃过的和别的不一样的味道，因为它这个豆腐啊，它是放了里面好多什么海鲜呀，还有肉啊，放在一起，我觉得这个味道是很奇特的，做很有特色的一道菜。好的，谢谢刘瑞，谢谢。接下来的时间了，看看我们的丁宁了，来坐下。吃完那个盒棒豆腐汤之后呢，接下来来吃一吃这个果香话梅鸭啊，果香话梅鸭。哦，我们首先准备的是这个鸭腿肉。那我们都知道，鸭子它属于一种低脂肪、高蛋白的一种食物哈，而且鸭子女生吃特别好滋阴的。来，准备三、二、一，请开始。我们这个呢是已经切过的鸭腿，我们为了让鸭腿去腥呢，我们往里面放入一大杯的这个红葡萄酒。哎呦，两位今天都是这样的，然后。这样的食材还要再往里放上酱油，酱油，然后蚝油，蚝油、哦、一点点哈，对，然后还有一点点的盐，然后我发现搅匀，搅点它，快的入味，然后我们把盖子打开，哦，瞬间就觉得好像上色了，然后放到微波炉里面，我们高火来加热4分钟，四分钟，放上一点点的食用油，好，用一点生抽食用油。然后呢，为了让我们吃得更健康呢，我们还准备了土豆跟胡萝卜。我们切成这种滚刀块，下锅去煎一下我们的胡萝卜，煸炒一下。对，那就要拿出一个我的，哎，果香的秘密武器哈。这是什么秘密？我昨天晚上在家秘密炮制的，甜甜有一点点咸，然后橘子香味特别浓。求你了，快告诉我们吧，什么秘密？对，这个就是我做的糖渍橙皮。这个就是我要让它突出果香，让这道菜变得非常完美、很洋气的一个法宝，是不是超想学会怎么做？嗯，没有没有。当我吃投票的时候投给我，然后我就告诉你们这道小妙招的这个橙皮怎么做。好，嗯，来，我们这边呢，给我们的山楂去片糊。那毕竟我们是吃了一些肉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山楂从中间切开，然后这样，哎。这个糊就全部都出来了。是不是山楂如果放进去的话，也更有利于肉的成熟、啊？是的，是这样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往里面放入2瓣蒜，2个干辣椒，然后几颗花椒，然后再把我们的这个山楂也放里面。哦、我们这边的微波炉呢，马上也好了。然后你看，它基本上也已经熟了，对，半熟的阶段，对，半熟的阶段。话梅鸭一定不能少了话梅，是我们一个鸭腿呢放5颗话梅，这样你就不用放盐了。那我们把这10个话梅全都放进来，而且我觉得妈妈吃这道菜很好哎，它有助于消化。哎，我们其实就是在等它去收汁的一个过程了。但是真的确定就这样6分钟它就可以熟的状态？对，因为我们刚才把它拿出来的鸭子已经是5成熟了，那我们这样再去生炒它，然后它就很快就会成熟了。哇，但是闻到的是满满的酸酸的味道，待会的口感话梅的味道。我们选的这个是盐渍的话梅，它有一点点咸，一点点酸，还有一点点微微的辣。我们大概的状态就是把我们的这个汁都炒到几乎没有，哦，然后这样它就好了。味道也都入进来了。哎，你的那个陈皮还没有往下放啊？陈皮我们就装饰在上面，哦、配起来一块鸭肉，一根陈皮丝，然后这样来吃。好，你们有没有决定要把票投给我？决定，我决定。没有啊，投给我。不，太巧了，我决定还没吃呢。公平公正，一定要尝到味道。那既然大家都决定把这个票投给我，那我就告诉大家这个。甜甜的这个糖渍橙皮的做法，让鸭肉充满果香的秘制橙皮，竟然也是美味健康零食。秘方即将大公开，连获3届中国花艺大赛的冠军导师完美布阵，众超模亲情演绎仙子花艺。不要走开，广告之后更加精彩。那我们就平时呢，把橙子然后洗干净之后把皮刮下来切成细丝，那我们锅里呢放上水，还有一大勺的砂糖，把它炒匀，就像炒糖色一样把它炒匀。然后呢，当这个冒起大泡的时候呢，我们把橙皮放进去，然后继续翻炒，关火，然后等它凉的时候，就是这个好吃的果香橙皮了。很简单哎，对，超简单。收汁了，收汁了。口水流了，来帮妈妈们尝一下。我觉得这个看起来口感就非常非常好吃，一定要这个加起来，是不是？对，配一块鸭块，配一块我的这个糖渍橙皮的果香话梅鸭，流口水了，赞的！哎呦，好香！哎呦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香啊！我跟你讲，美爆了！好好吃啊！
我都等不及了。那个自制陈皮加进去之后，那个口感直接给它中和了一下。而且我觉得刚开始吃是有点咸，跟您说的一样，然后越吃越吃出来甜味儿，还有酸味儿，是吧？特别重要。它是有一个黄金六分钟，它这个刚好熟透，然后非常的嫩，有一点点弹牙，所有的汁水都在里面，完全不浪费。我觉得这个啊，真的还要评分吗？而且我妈真的是会越吃越健康。来吧，刚来来来，大家再见，再见。没有没有，等到很多人，等到很多人喜欢刚那。其实我觉得今天两个搭配特别好，一个做一个菜，然后配个米饭，另外一个再做个汤，全部都是献给妈妈。你光有汤也不行啊，妈妈吃过米饭没菜。好的，接下来的时间就要到了我们投票的时间。今天这两道菜都是献给妈妈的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学会哈？如果你喜欢吃刚刚那个海河蚌，养颜河蚌炖豆腐啊，养颜河蚌炖豆腐就投我们的红票。如果你喜欢吃这个果香陈话梅鸭，话梅鸭的话就投我们的蓝票。所以接下来的时间准备好，三、二、一，请投票。我知道投蓝色，蓝色，蓝色。蓝色，蓝色。6-2，恭喜丽姐。是你发自内心要送给他，我希望每个妈妈都能够健康、快乐、美丽。也谢谢两位，谢谢，都带来这么好吃的食物，谢谢你们。分钟给妈妈的菜美食妙招大集合。一，将棒肉切块放入清水中，加入大量食盐揉搓30秒，可以去除棒肉腥味。二，糖渍陈皮做法，将大量白砂糖与适量的水进行翻炒，冒泡时加入切成条状的陈皮，再连续翻炒数十下即可。虽然我们吃得很开心，但是我们不会忘记主题是送给妈妈的，对不对？其实我觉得对妈妈的爱呢，我们的表达方式有很多。有的时候就像说的，我们可以做顿饭给她吃，有的时候我们可以打个电话说妈妈我爱你我想你。其实还有一种方式，因为每年都有母亲节，在这个时候我们怎么样，就是买一束花送给自己的妈妈。有的时候妈妈就会觉得很开心，就是希望说妈妈就像花一样永远的绽放，永远的年轻和漂亮。在我们现场呢，有没有看到我这个也是用鲜花做的妈妈？哎，什么妈妈？妈妈啊，我以为是啊。很漂亮。就有没有觉得很漂亮？当然它是蝴蝶兰，但是经过老师的巧手呢，这束花在我这儿已经变成像是一个胸针一样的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请到的这个巧手老师呢，会用花做成各种各样的装饰。马上看到的这个秀真的精彩了，到处布满着花香喽！一起来看一下。人美花更美，都是鲜花，不是衬托的挺美，白白的，对不对？好美。Color of my true love. 哇，哎，我喜欢这样紫色的，这是紫罗兰吗？我喜欢它这个项链。你看它的后边，你看它的后边做的非常的。哇，好漂亮！这确定是真花吗？哇，紫色，哇，优雅的美。我黑色闪翼，黑色百合。
谢各位。哇，我瞬间变成小矮人，大家都好高。而且刚刚有没有觉得这些模特们美，就像刚刚我们有一个学员说的，人美花更美。所以接下来呢，赶快把我们的创作者，我们的花艺巧匠请到我们的现场，有请。谢老师，谢老师其实是我们的老朋友，原来在我们当中呢有做过那个手捧花，是，你是美爆了。对，今天呢没有想到把这些花全部来装饰人的身上，各式各样。哎，咱们先介绍一下自己来。大家好，我是谢明。哎呦，我觉得谢老师您这些作品真不愧是获奖作品，听说咱参加了很多奖项，都有那个拿到一些荣誉，是吗？我是非常那个荣幸的成为了中国杯三届连续冠军的导师。三届连续冠军的，这个必须得掌声鼓励。我觉得获得一届就算了，对，咱们一下三届，这让别的人怎么活呢，老师？而且老师，上次咱们这是手捧花哈，拿来装饰的，怎么今天就想到说把这些花全部装饰在人的这个身上呢？这是一个国际趋势，因为现在的这个活动电视节目也很多，模特走秀也很多，是，但是戴的都是假花为多。对，但是我是从事花艺设计，是用鲜花做的。嗯，那么我觉得这一次呢刚好有这个机会，就把这一个技术，国际最新流行的这一种元素和设计手法，通过我们中国的花艺师，结合中国人的眼光，中国人的审美，来把它演绎在我们中国的模特身上。咱们一来看一下好不好？好的好的，我们先从我身边那儿这个，哇，这叫什么来着？这花，这一个是安祖花。安祖花它是一个被认为现在是非常时尚的阳光的一种花卉。它的形状很有特色，颜色也很有特色。嗯，就是它不是传统的红色，这一次特别选了，我们为我们这个节目选了这一个浓浓的巧克力颜色，就是表示这个自己的心情高雅高贵。对，高雅高贵哈，其实不是那种大大的艳红色，对，它旁边还配了一点点玫瑰哈。对，这个玫瑰是阳光型的玫瑰。啊，所以搭在一起就是完全是融合在一起，没有那种很跳色的感觉。对对对，特别特别典雅，很适合他这套衣服。对，好的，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往这边看一下。好，这个金色的，金色的，这是真的鲜花吗？老师，真的鲜花，我摸一下哈，它是真的鲜花，它叫孤挺花，这个也叫白子莲，孤挺花，孤独的独，非常孤挺的，我在这儿看，孤挺花，对，它的叶子比较少，所以叫孤挺花，就是很高傲的感觉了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这个花呢是来自荷兰的，我们专程为这次节目而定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紫色的这个，它是有项链。然后那个等于项链哈，有项链啊，对，有手，对，一个像是鲜花设计的，对，而且还有一个手上的手环，对对对对对，它这一套紫色的我用的是紫色的蝴蝶兰，蝴蝶兰是小花蝴蝶兰，哎，然后上面有一些纹理，很漂亮，真的很美，配上一些中国的绣球花，绣球花，对对对对对，因为现在是开春的时间嘛，蝴蝶兰像种蝴蝶，然后在绣球花里面翻飞，哦。而且刚刚在看他的时候，突然间听到旁边这位，这是又来自哪个国家的王子？是不是？是来自唐山的。唐山，这个也很有特色。因为老师看到我以后啊，忽然来灵感，说：“哎呦，你这脖子这么长，一定要突出你的优点。”结果就做了一个这个花环似的。再次感谢我们的老师今天把美带到我们现场，而且带了很多的创意，好不好？再次感谢谢明老师，谢谢。贺老师虽然这个离开我们舞台，但是呢，他把这个鲜花，把这种仙气留在我们现场，而且我拿这个绣球，谁想要抛绣球啦？好，我们在舞台上再次感谢今天所有的高人带来的精彩表现。当然，希望大家每周一晚上的20:10锁定东南卫视收看有郑州实用油独家冠名播出的《好好学习吧》。再次感谢各位的光临，谢谢。我们的口号就是。